妈找蛋。农场里的鸡妈妈会生蛋，鹅妈妈也会生蛋，可是谁也没有鸭妈妈生的蛋好看。你看，鸭妈妈生的蛋光溜溜、亮晶晶的，漂亮极了。大家呀，都夸鸭妈妈呢。鸭妈妈长得真漂亮，连生的蛋也这么漂亮。就是啊，鸭妈妈太能干了，能生这么漂亮的蛋。这么漂亮的蛋肯定会孵出更漂亮的小鸭的。鸭妈妈心里美滋滋的，她最高兴别人这样夸她了。但是鸭妈妈有个缺点，就是老爱忘事儿。要生蛋的时候，走到哪儿就生到哪儿。刚生过蛋，一转眼就忘了生在哪儿了。于是大家常常看到鸭妈妈慌慌张张地到处找她的蛋。哎呀，我的蛋呢？我把蛋生在哪儿了？我怎么想不起来了？嗨，忘事的鸭妈妈又忘了她的蛋生在哪儿了。这下她可要好好的找一找了。哦，肯定在墙根下。于是鸭妈妈就在墙根下跑来跑去的找蛋，腿都跑累了，可就是找不到自己的蛋。这时，鹅大婶向这边走来，于是鸭妈妈就向鹅大婶打听自己蛋的下落。鹅大婶，鹅大婶，您看见我生的蛋了吗？我找不到了。鹅大婶想了想说，没有看见呢。我也不知道你的蛋生在哪里了，你自己再好好找找吧。难道在小路上？鸭妈妈赶紧又跑到了小路上，正好碰上山羊公公。鸭妈妈就连忙问，山羊公公，山羊公公，您看见我生的蛋了吗？我找不到了。你的蛋呢？我没见过呀。是不是生在池塘边了？你去池塘边找找吧。于是鸭妈妈又跑到池塘边，低着脑袋找呀找呀，天都黑了，还是没找着。天都黑了，怎么还没找到蛋呢？鸭妈妈只好垂头丧气地回到了院子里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她看见老黄牛回家了，就赶紧跑过去问，牛大伯，牛大伯，您看见我的蛋了吗？我都找了半天了，还没找着，怎么办呢？老黄牛摇了摇头说，我可没见过你的蛋呀，你呀真是粗心，连自己生的蛋都会弄丢。鸭妈妈低下头，长长地叹了一口气。哎，有什么办法？我忙啊，刚下水就想着要捉鱼，捉完鱼就得下蛋，下完蛋又要忙其他的事儿，这么多事儿搅在一起，我也糊涂了。老黄牛说，这是什么理由啊？你看我成天耕地拉车，一天到晚也忙个不停啊，可我也不像你这么粗心呢。鹅大婶正巧路过，听到了老黄牛的话，也点点头说，对呀，我也跟你一样，
每天也都生蛋，可是我都生在自己的窝里，所以就不会丢啊。你呀，就是太粗心大意了。鸭妈妈一下子坐到地上，抱着脑袋说：哎呀，一定是我的脑袋出了问题，我是不是成了笨蛋呢？怎么办呀？鹅大婶连忙安慰，拍着他的背轻轻地说道：别急呀，你好好想想，今天你都去了哪些地方啊？于是鸭妈妈闭上眼开始想，从早上开始想起，池塘边儿没有，小路上不会呀，树林里根本就没去嘛，山坡上没去呀，狗窝里，哎，狼狗凶死了，我怎么会去那里呢？啊，想起来了，今天我还没生过蛋呢。